少连云，朝音阁已经被围死了，交出阁主令，我由你全尸。想要阁主令？好啊，那你跪着来拿。杀了他！不是中了血煞毒吗？怎么还有内力？杀你！够！一起上！阁主饶命，属下知错。背叛朝音阁的人，没有第二次机会。姑娘，你还活着吗？再进一步，我杀了你！我不是来杀你的，雨太大，你再不止血会死。你不怕我？怕，但我不能见死不救。城主，我带你下山。连云，等我出人头地，一定十里红妆娶你。我等你。一个教坊司卖艺的，也配进我赵家的门？您先喝药，阿恒在边关才能安心。再不还钱，剁他的手！嫂子，还是你好，这事千万别告诉我哥。连云，再等我3年，我回来那日一定娶你。赵恒，我信你一次。阿恒，我真要穿成这样出嫁吗？连云，我初识你的时候你就抱着琵琶，戍边5年，也是你用教坊司的琵琶赚钱养家。人人都说你是琵琶女，可我偏要这样娶你过门。今天的你，就是整个京城最美的新娘。阿恒，你来了。小美人儿，是我呀。你是谁？我是你今晚的主子，赵恒那小子可是收了老子3000两白银，今晚你这教坊司的头跑就是我的人了。你说什么？赵恒那小子倒是会做生意，拿你换了3000两银子，刚好够他今晚在赵府大摆酒席，迎娶县令千金。小美人儿，我来了。好啊，那你就去死吧。3年了，我装贤妻良母装得太久，久到连我自己都忘了，我邵连云这双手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。赵恒，我去换你的葬花符，今夜我要你连本带利吐出来。恭喜赵都尉，贺喜赵都尉！赵大人戍边立功，连升3级，今日又迎娶县令千金，真是双喜临门啊！可不是嘛！听说连权势滔天的镇国大将军邵大人都遣人来喝您的喜酒，赵家这风头，京城无两啊！诸位客气了，能得邵大将军赏识，是下官的荣幸。大家吃好喝好。
年的女儿。将军，找了小姐20年，今日大喜之日相认，小姐定会万分欢喜。咱们备下的10里红妆已经在府外候着了。这丫头受委屈了，今日我要让全京城都知道我邵景天的女儿是何等尊贵。吉时已到，来人，请夫人出来拜堂。夫人，当心脚下。一拜天地。这是谁？将军息怒，属下刚去打探过，这是赵恒新娶的正妻，城南苏县令之女苏芷。赵恒在边境救了她，这才搭上了苏大人的线。苏县令之女，那我的云儿呢？教坊司的云娘去哪儿了？将军，不要冲动，事情有变，先看看情况。赵恒，你拿卖我的钱办的婚礼，就办得这么小家子气？你不是说过他处理得干干净净吗？连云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非要在我的大喜之日胡闹吗？我已经与你一刀两断，你何必纠缠不休？一刀两断。京城这座宅子是我在教坊粗谈了3年琵琶的积蓄买下的，是留给我们成婚之晚的新家，你却拿来办婚礼，另娶他人。这3年，你的母亲和弟弟吃穿用度哪样不是我亲自照料？赌债哪笔不是我卖料挣钱来填？我还要受尽他们2人艳嫌我出入教坊司的白眼。而你赵恒，转头将我卖给北地富商，这就是你所谓的一刀两断。我为你倾尽所有的5年，你要如何偿还？那是北地商人的狼头铜牌。满神奇，真的是你的私烟。你竟敢杀人！这位可是北狄的。连云，你不要再用这种手段造谣生事。我从未做过那些下作事，我乃前途无量的戍边校尉，即将被邵大将军提拔成都尉。你一个出身青楼的琵琶女，满嘴谎言，要如何与我相配？所以，我们少年时的誓言，在你的前途面前都不算了，是吗？你若真爱我，就该理解我，侄儿能给我想要的一切。而你，除了给我带来坏名声，什么都没有。你一个卖艺的，以为闹出人命来就能嫁进我们武将门第了吗？简直痴心妄想！赶紧滚！连云，都尉夫人，不知从哪儿听说你有一只木槿花玉簪，极其喜爱。只要把此物献给他，我就能破格晋升。为了我们的将来，
委屈你了。赵恒，半年前你跪着求我，说上司夫人看上了这玉簪。原来县令千金就是你口中的上官夫人，竟然拿未婚妻的信物当聘礼，这也太不要脸了！连云，你个疯妇，你做了什么？来人，给我教训这个盗贼，把夫人的玉簪夺回来！既然你给脸不要脸，今晚就别想活着走出赵府！给我上！木槿花、杨如玉，三味有3分红金。这玉簪是当今圣上御赐之物，是我亲手为爱妻戴上的定情信物，更是亡妻临终前我放在那个刚出生便失散的女儿襁褓中的唯一遗物，天下绝无仅有。你是我父亲。云儿，爹找了你整整20年了。我看谁敢动我邵景天的女儿！镇国大将军邵景天，完了！这是我母亲的遗物，孤身飘零半生。难道我真的在今天找到了亲生父母？对不起，云儿，爹让你吃了这么多年的苦。这些欺负你的人，爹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哎呦喂，谁不知道她邵连云就是个没爹没娘的琵琶女？你这什么亲爹，还搞什么玉簪认亲的戏？我看啊，这就是他在教坊司傍上的老筋骨吧？放肆！睁开你们的狗眼，看清楚！站在你们面前的，乃是当今大圣朝的镇国大将军邵景天。你唬谁呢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连云是堂堂将军嫡女？哈哈哈哈！侄儿，你听见了吗？他说他是邵将军。那岳丈大人去京城城门口迎接的，又是哪门子的大神？邵将军何其尊贵，乃是我父亲苏县令亲自前去迎接的贵客。怎么可能出现在这种地方？还穿得如此寒酸落魄，真是笑死人了。你又如何确定我不是你父亲苏弘信要接的人？这儿，你见过将军本人吗？这人不会真的是邵天庭吧？怎么可能？你脑子进水了吗？堂堂将军嫡女，
怎么可能整天在教坊司那种下九流的地方，以色示人，给一群大老粗弹琵琶？连云啊，连云，你看清楚，站在你面前的这位，可是苏县令的千金。你不会天真的以为，你不知从哪儿找来的这个干爹，就能给你撑腰吧？区区一个县令之女，就敢如此飞扬跋扈，简直可笑至极！老匹夫，给我住口！我岳丈是京城名门望族，跟少将军交情薄浅，你这个老不死的算什么东西？竟敢冒充少将军！大家不必介怀，不过是几个招摇撞骗的无赖罢了。我已经派人抄近路去通知了我父亲，他马上就会带着大批官兵赶来，把这几个不知死活的骗子严惩示众。好啊，我就在这里站着等，我倒要看看姓苏的还想不想做他的县令了。你个老不死的，简直反了！来人，给我上！先把这个老东西的嘴给我堵上！我看你们谁敢动他一下试试！连云，我看在我们过去几年情谊的份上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只要你能乖乖交出玉簪，并且支付今天赵府被你破坏的一切修缮费用，再给芷儿道个歉，我就能大人有大量，不计前嫌，放你和这老头活着离开。痴人说梦的人是你吧？这可是我母亲留给我的遗物，凭什么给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拿去当聘礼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来人，给我上！先把玉簪给我拿回来。我是镇北军监军使邵景行大人的副将。我等奉将军之命，送上赵都尉的新婚贺礼。这是都尉腰牌。赵都尉，恭喜恭喜啊！这可是将军亲弟弟的副将亲自送礼，这是多大的脸面啊！这位监军使可在京城一手遮天呐！我等奉将军之命，送上赵都尉的新婚贺礼。这是都尉腰牌。赵都尉，恭喜恭喜啊！这可是将军亲弟弟的副将亲自送礼，这是多大的脸面啊！这位监军使可在京城一手遮天呐！多谢将军提拔，末将定当肝脑涂地。肝脑涂地，好啊！好了，你干什么？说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这可是少将军给我的贺礼。我赵恒年少有为，立下赫赫军功，受到将军器重。你在我赵府怎敢如此放肆？不会以为就凭你那点三脚猫功夫，立下的功金就能让你坐上都尉的位子吧？看在他一个琵琶女的面子上，简直荒谬绝伦！一个低贱的乐伎也配？我现在收回我的任命。你向糟糠之妻为你卖艺讨生活，不知廉耻！你不配为我大圣之兵，不配为将，更不配为人。凌云，那是我的前程。你踩着我爬上去的前程，脏！
你毁我前程，我杀了你！云儿，恨不恨？恨。那便打回来。你敢碰我？我爹是苏县令。你带我母亲遗物的时候，可想过我是谁？这一掌打你抢人东西还笑人下贱。爹，快救我！谁敢动我女儿？爹，那个琵琶女打我，还将老头冒充将军。谁给你的胆子？岳丈大人，他杀人闹婚，毁我前程，还冒充将军之女。本官在京城10几年，什么样的贱人没见过？来人，把这女子扒去外衣，游街示众，再次发配边关。岳丈英明，这种女人就该如此处置。云儿，让爹来。哼，还有那个冒充将军老东西，打断双腿，扔进大牢。少将军，参见少将军。接着说，本将军听着。爹，他真是少将军。下官不知将军大驾在此，方才都是误会。误会？你刚才要将我的独女游街示众，臣该死，臣有眼无珠。爹，你为什么跪？她就是个叫访死女人。闭嘴！都是这个逆女误导下官，她不守妇德，抢人未婚夫，今日起逐出苏家族谱。爹，你说什么？我是你女儿啊！我没有你这种害我得罪将军的不孝女。连云，我错了，都是苏芷逼我娶她，她仗着父亲官来压我，我心里只有你。赵和，你怎么敢？嫂子，都是这个女人勾引我哥，我哥就是一时糊涂。第一章，用3000两把我卖给北狄人的契书盖着你贴身私印。第二本，是我5年间替你赵家花出去的账，赵母要钱，赵谦赌债，你边关打点上司的钱一笔不少。5年供养全家，还被卖了。哼，这碗软饭吃的也太硬了。将军，末将一时糊涂，求将军开恩。你骗我女儿钱财，骗她替你养家，骗她母亲遗物，最后还要卖她。你觉得本将军会放过你？连云，看在5年情分上，给我一次机会。你自己不恶心吗？镇国军第11校尉赵恒骗财骗色，忘恩负义，剥夺军职，打断双腿，押入死牢。欠我女儿的钱，连本带利写签条，还不出就在牢里做苦役，做到死。末将奉监军使命令送腰牌，赵恒升迁一事已有军令。将军若当众废令，只怕监军使那里不好交代。拿邵景行压我，末将不敢，只是京中军务，监军使也有权过问。再多说一句，碎的就是你。兄长，我的人还轮不到你来治吧？景行，你怎么来了？听说兄长找回了女儿，弟弟自然要来贺一贺。爹，他带了高手。站在我身后，我站得住。好一个站得住！兄长，你要把将军府传给他？你竟敢带北狄人入京！兄长说笑了，一个护卫而已，何必上纲上线？当年将军府夜袭，是你把我交给刺客。云儿，你说什么？我记得他的演技，那晚抱走我的人是他。 20年没见你这样失态了，为了一个在教坊司弹琵琶的女儿，连朝廷军令都能当众踩碎。她是我女儿，不是你口中可辱之人。女儿，当年若不是你非要把将军府的嫡女养成继承人，我何至于走到今日？当年把我交给刺客的人是你。想起来了，可惜晚了。兄长，你找了20年的女儿。 是我亲自送走的，邵景行，你该死！
将军退后！护住小姐！他掌上有毒，别硬接。能认出血煞掌，中原女子里你是第一个。杀了他，兄长自然会听话。月儿别怕，爹在。云儿，抱紧琵琶，站在我身后，前面的人，爹来当。爹，你护了我一次，该我还你一次。他不过会几下旁门左道，怎敢碰北狄高手？让他死！快让他死！中原朝阴指失传多年，你一个教坊司女子怎么会？你们北狄练血煞掌，难道不知朝阴阁专破血脉？朝阴阁，连云，你不是只会弹琵琶吗？我会什么，从来不必向你交代。留你一口气，给我爹审北狄细作。朝阴阁在此，谁敢动监军使一根头发？阁下既是朝阴阁中人，今日何必替叛国之人出头？封护法手令在此，见令如见阁主。兄长，你如今连江湖第一士都得罪了，还拿什么护他？特使大人，是他杀人闹昏，还冒充阁主。封护法，燕妻什么时候眼瞎到收你这种废物？放肆！拿着我阁里的杂物令，在我面前装神，你胆子不小。既然他说自己是真阁主，不如当众验一验。若是假的，今晚这些人全因他而死。儿，爹带你杀出去！爹，相信我。千年寒田玉水泛滥，是真阁主令。该你了。一定是假的，他怎么可能是阁主？杀了他们，一个不留！别听他谣言，动手！阁主，属下来迟。上个月刚被逐出阁，今日就敢冒充特使，脸皮比城墙厚。参与叛乱者37人，一个不少。我离开5年，不代表朝阴阁无主。恭迎阁主！连云，不，阁主，我有眼无珠，你为何不早告诉我？若我知道你是朝阴阁主，我怎会娶她？你爱的不是我，是你以为能踩着我得到的前程。不是，我是真心的。5年前是我救了你，5年前你救我一命，我还你5年，替你养母，替你还债，替你铺军路，连我母亲遗物都给了你。赵恒，这恩我还清。镇国军校尉赵恒骗财骗色，贩卖良人，勾连外族，剥夺军职，打断双腿，押入死牢。
当年你把云儿送去哪里？兄长，你不是已经找回她了，何必再问过去？因为你藏着的不止这一件事。阁主回来了又如何？朝音阁5年无主，归墟楼早把江湖渗成筛子。归墟楼，你在等人救你？你母亲若还活着，你会不会也这样冷静？你说什么？将军，昨夜没有人进出，锁也没有开过，人就没了。封城，搜！不用搜了，救他的人熟悉将军府地形，武功也不低。归墟楼的迷魂香。归墟楼是什么？阁主，京城分舵大门被人定了信，信封上有北狄王庭获悉。你娘活着，想见她，让邵惊天一个人来边关。阿婉，这是陷阱，那也是你娘，所以更不能让你一个人去送死。恭迎阁主回山。冷护法。阁主离阁5年，为赵恒隐姓埋名，朝音阁被叛徒渗透。属下想问一句，阁主还要不要这个江湖？问得好，你不是想问我要不要江湖，你是想问我还配不配坐这个位置。属下请阁主赐教。3招后你还站着，我把阁主令交给你。3招到了，属下服了。我离开5年，是我欠朝音阁，可从今日起，谁动朝音阁，我亲自清。归墟楼近5年兴起，专收叛门高手、朝堂罪臣、北狄细作。孙老七不是主谋，邵景行也不是终点。黄护法，既然来了，就别回去了。阁主，赵恒要在盟会上做伪证。归墟楼是在逼我们明日动杀。陛下有旨，边境局势未明，镇国将军不得煽动大军，违者以谋逆论处。北狄拿我妻子做人质，陛下却让我按兵不动。爹，朝堂有朝堂的顾忌，江湖没有。白发女子被押往黑石凶处，沿路有3处血煞阵，归墟楼残党也在北狄营中。血煞毒我能压住一时，破阵要靠阁主。7派高手愿随行，但人数太多，容易暴露。属下开路。云儿，爹不带兵，只做你的随行亲卫。那就父女同行。左营30，右上20，换房间隔半炷香。你在江湖这些年，过得比爹想的还难。难也活下来了。阵在脚下。朝音阁主，等你很久了。
血煞阵专存中原内力，今日朝阴阁主也要跪在这里。云儿，退后，我破阵。血煞真人内力强弱，你越强，他吸得越狠。谁敢伤我女儿？朕用血气成血，就用水冲冲散。朝英卫沿着正门外沿，向岸西方向分头寻找溪口。拦住他！破你的阵，剩下的交给爹。好玩。放在雪地上，退后3步。是。老板，我来了。你老了。杀！全部杀了！鱼儿，护好娘。朝阴阁主不过如此。你错了。杀了他！云儿，护我走！二爷，路断了。你恨我爹，就冲他来，帮妻女通北敌，害中原百姓，你连正面对抗的胆子都没有。你懂什么？若不是他，我会变成废人。我欠你一条腿，所以我护你半生。可你欠我的是妻离女散20年，是边关无数将士的命。兄长，你下得去手吗？我这辈子最后悔的是让云儿叫过你一声二叔。你小时候最爱抓我这根红绳，哭起来谁都哄不好。我记得一点，很模糊。娘没有好住你，我活下来了，也找到你们了。今天还愣着做什么？这次谁也别想再把你们从我身边带走。爹娘，家可以慢慢回，还有几笔账要收尾。爹陪你。陛下感念少姑娘平北敌，救将军夫人，清江湖叛乱，特封镇武女将军，赐府邸，赐金印，入朝议事。替我谢陛下厚恩，但无忧不入来。少姑娘，这是天恩。若陛下真要赏，就赏朝阴阁一道令，许我清剿归墟楼残党，不受地方官阻拦。云儿想做什么，就让她去做。江湖若累了，家门永远开着。爹，我每月回家喝娘的汤。凌云，我要死了，你就见我一面吧，我真的后悔了。你后悔的不是负我，是后悔没早知道我的身份。
不是，我救过你，我们有5年情分。救命之恩我还过，负心之债你还不起。明日听朝阁立规，你混进人群，把毒撒进茶里，我们送你出京。我要图一死！贤良，妹妹，毒粉不是这么用的。从今日起，朝音阁立4条规矩：不欺弱，不卖女，不通敌，不以武犯民。违者，不论门派，不论官身。请。今日立规，第1刀我来接。凭什么你一句话就定江湖规矩？凭你们做恶时无人敢管，凭我今日敢管。参见武林至尊，恭迎阁主定武林。他真的长大了，比我想的还好。朝堂由我父亲守，江湖由我来定。若天下还有不平事，听朝衙开山门。